想吃卤水猪大肠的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软烂入味，越吃越想吃。15一斤的大肠冷水下锅，加姜片、料酒焯水捞出，放葱姜、盐、生抽、老抽几个冰糖，一瓶快过期的啤酒。喜欢吃辣的放两个干辣椒，一小包做卤菜专用的五香卤料包，一定要倒入开水，盖上盖子小火卤1个小时即可。哇，太香了，赶紧动手做起来吧。